恩典三六五，365天，我们天天一起活在神的爱和神的恩典里面。这一系列我们分享到说，一个百夫长的信心，他相信耶稣有权柄能够医治，所以他跟耶稣说：“你不必来我家，你只要就在你那个地方，你的那个权柄是跨越时间空间的。你说了，我的仆人就一定会好。”这么大的信心在全本圣经里面只有一个百夫长说过这样的话，真的是我们很好的榜样。他的信心来自于他对权柄的认识，他的信心来自于他知道上帝把权柄在耶稣的身上，在耶稣基督的身上，他是带着那个权柄的，他满有权柄。就好像在马太福音的最后一章，耶稣说：“天上地下所有的权柄都赐给我们了，所以你们要去使万民做主的门徒，这是大使命。”而耶稣把这样的使命给门徒的时候，他宣告他是有权柄，所有权柄都在他身上。他说：“你们去的时候，我就与你们同在。”所以不是我们能做什么了不起的事，面对传福音，其实那是神的权柄，是耶稣的权柄。我们的责任就是去，我很顺服的去做了，然后你就会看见上帝有奇妙的工作要成就。而在这个百夫长做了这样的事情时候，耶稣的回应是什么呢？耶稣听见这话就稀奇，他感觉到好奇妙哦，怎么会？这个人是什么人？这个人是一个被以色列人认为是外邦人，因为以色列人觉得他们只有他们是神的选民，当然在旧约上他们的确是神的选民，但是他们觉得神的话只在我们身上。可是耶稣说连以色列人都没有这样的信心，我读给你听啊，这么大的信心就是在以色列中我也没有遇见过。耶稣非常稀奇，而我们还是回来，这么大的信心是在谁的身上呢？是在一个认识权柄的人身上，而且他相信耶稣有权柄，耶稣有这个权柄。今天成为一个基督徒，我是一个基督徒，有的时候在我们的生命当中，我们的信心恐怕还比不上那个刚刚信主的人，尤其在教会里面的时间长了，对于看得多了，知道的多了，很多我们的经验值限制了我们，以至于我们好像当年的以色列人，他们说是神的子民，可是他们不认识耶稣基督，他们不知道耶稣有这么大的权柄，而一个外邦人反而知道，反而认识。你知道很多的时候我们小信，我们没有信心，是因为不认识耶稣。求主帮助我们，不是有一个神儿女的名字，却不认识这一位独一的真神。你是一个基督徒吗？但愿我们真的认识基督，知道天上地下所有的权柄都在他的身上。我为什么不相信？我们为什么小信呢？但愿我们的信心是来自于认识耶稣，认识他的权柄。